很多人打游戏的时候感觉这个脚步声音有点轻，然后就把耳机的级别拉到100，但是实际测试这样并不能解决任何问题。我们要知道，人耳能听到声音在20到2万赫兹之间，但是游戏的脚步声频率大约在200到5000赫兹之间。如果你只是简单的增大音量，那么所有频率的声音都会增强，这样你的脚步声音就不会突出出来。那么一些聪明的小伙伴就会问了，如果我只增强200到5000赫兹的频率，那脚步声不就大了吗？这位小伙伴非常聪明啊，这也是很多脚步增强软件的原理。我们只要在 EQ 软件内拉动200到5000赫兹之间的音量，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当然，具体的详细调试和耳机品牌的不同，还有个人的体质都不一样。图内的设置仅供参考。本期给大家带来免费开源的音效增强工具 FX Sound， 这款软件不挑耳机，不挑品牌，只要是 Windows 系统的电脑都可以使用。软件呢，大家可以在我的网站上下载，鼠标双击安装包就可以一键安装。安装好之后呢，右下角托盘文件可以点开软件。以上就是软件的详细设置图，如果想要自己调试的话，大家可以暂停观看。这是其他 UP 主做的吃鸡设置图，我放在这里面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像一些音乐软件都有自己的专属音效，但是它的专属音效只能在该软件内使用。我们在 FX Sound 里面设置音效软件，可以在电脑全局使用。给大家演示一下音乐播放效果。当然，软件还有更多的模式可供大家选择。如果想要自定义的话，也可以在右边的设置里面选择保存自己的效果。好了，我是入梦。如果大家感觉我视频做的还可以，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